我就把我这首诗念一下啊。情人与仇敌在17页，别想借夜色遁逃。情人休走，旋风百里，仍能隔着僵硬的空气，谛听你急剧的心跳。将卷向你，在黑夜如忽悠的风暴，卷去了你的意，卷去了你的魂，卷去了你虚假的矜持，在热情的漩涡中，而我们将以骨架及脂肪拥抱而燃烧。这一场凄厉的火焰烧尽了尘世的一切，居住的城市结成了梦里废墟，止于赤裸的爱欲与泪水，引领灵魂真诚前进。我认为每一场爱情基本上都是痛苦的折磨啊，所以谈过一场真诚的恋爱，大概没有力气谈第二次啊。爱情跟死亡永远并肩前行。刚才看那个易志的诗蛮浪漫的啊，几乎都想对比对他每一首诗到底是哪一个女人啊。谢谢。